有云在天边，现在要绕那个更高了啊，到这个箭头来了。哦，伊这个就代表一个蒸发，还徛顶高山嘛，南北中啊都有分山在。啊，这伊顶高。啊，这伊顶高代表着这个蒸发，啊，当顶高吃观看。他那招请啊，有缘的大德啊，无形大德参加活动啊，听经文啊。拍手布置杨先生，有神功。拍手布置杨先生，现在杨哥在哪？哦，小朋友呢？小朋友都来参观嘞。